你有没有想过，一个几乎征服了半个世界的强大帝国，怎么就在一个小小的岛国面前栽了2次大跟头？就是蒙古入侵日本的传奇故事。很多人都说是神风，也就是神明派来的飓风拯救了日本。几百年来呀，这个故事就是这么流传的。蒙古人来了2次，结果2次都被这毁灭性的风暴给打回去了。这听起来是不是特别有宿命感？就好像是上天注定，是神明在保护自己的土地一样，一个非常激动人心的传奇，对吧？不过呢，如果我们拨开这些神话的迷雾，去看一看历史的细节，您就会发现一个更复杂也更有意思的故事。蒙古帝国的失败可不仅仅是一场风暴那么简单，这背后是一个关于策略、抵抗，当然还有那么一点点运气的故事。首先啊，咱们得搞清楚当时的蒙古帝国到底有多强大。在忽必烈的统治下，这个帝国简直就是个巨无霸，版图横跨亚欧大陆，他们的铁骑可以说是所向披靡。而在他们面前，日本呢，只是一个孤零零悬在海外的小岛国，这实力对比悬殊太大了。这一切的开端呢，是忽必烈派人送信要求日本臣服。结果呢，日本人很硬气，直接拒绝了。于是，在1274年，第一次入侵就开始了。这次入侵虽然失败了，但它给了日本人一个极其宝贵的7年窗口期，让他们去为一场更大规模的决战做准备。你看这个数字，4400艘，这是1281年第2次入侵的时候蒙古舰队的大概规模。这在当时绝对是世界历史上最庞大的舰队之一了。你试着想象一下，4000多艘战船遮天蔽日地出现在海平面上，那会是怎样一种末日景象啊！而且啊，双方军队的差距也是非常大的。一边呢是蒙古人、汉人、高丽人组织的国际联军，组织严密，战术先进，懂得协同作战；另一边呢是日本武士，他们更习惯1对1的决斗，非常注重个人荣誉。这看起来完全就是一场不对等的较量。好，现在咱们把时间拨回到1274年的第1次入侵。很多人以为那次失败就是因为一场风暴，但真相真的不是这样。那场风暴啊，更像是给一次已经快要失败的入侵画上了一个句号而已。当时蒙古军队一登陆，本来以为会像在大陆上一样势如破竹，结果呢，他们在博多湾遭到了日本武士前所未有的顽强抵抗。这些武士虽然战术上不占优势，但是那种保家卫国的决心和悍不畏死的劲头，让蒙古人第一次吃了大亏。所以你看，第1次入侵的失败，其实是好几个因素叠加在一起的结果。有日本武士的拼死抵抗，有蒙古人对这种作战方式的不适应，还有他们的补给线拉得太长了。最后才是一场突如其来的风暴，让这支已经受挫的舰队最终选择了撤退。所以说，这句话点出了关键。对蒙古人来说，这是一个警告，别小看日本，这块骨头不好啃。而对日本人来说呢，这更是一个警钟，他们知道敌人肯定会回来的，而且下一次规模会更大，他们必须争分夺秒做好准备。于是啊，在2次入侵之间的这7年里，日本可一点儿都没闲着。他们发动了一场全国性的总动员，采取了好多特别有远见的防御措施。日本的策略可以说非常聪明，而且特别有针对性。首先，他们在最可能登陆的博托湾修了一道长达20公里的石墙，就是为了不让蒙古的骑兵上岸。其次，他们动员全国的力量扩充军队。最绝的是，他们造了好多小快船，专门在晚上去骚扰攻居蒙古的大船。这么一准备，效果就来了。等到1281年，那支规模空前的蒙古舰队抵达时，他们傻眼了，发现自己根本没法登陆。石墙挡住了他们的骑兵，而日本的狼群小船又在夜里不停地搞偷袭，让蒙古舰队是疲于奔命。就这样，这支庞大的舰队在海上被活活困了好几个星期。就在这么个僵持不下的节骨眼上，那个决定性的因素终于要登场了。没错，就是我们今天一直说的神风。这个词字面意思就是神圣的风，它也即将成为日本历史上一个充满传奇色彩的符号。一场超大规模的台风就这么猛烈地扑向了挤在海湾里动弹不得的蒙古舰队。
更要命的是什么呢？这些战船很多都是被征服的南宋和高丽工匠赶工造出来的，不少还是平底的内河船，根本扛不住海上的狂风巨浪。结果就是这支曾经的无敌舰队，在自然的力量面前彻底分崩离析。所以呀，咱们现在回过头来看整件事儿，你就会发现，蒙古的失败实际上是一场完美风暴。我这里说的风暴可不光是指天气，更是指各种因素都恰好凑到了一起。如果我们非要给这次失败的原因分个权重的话，你看，日本自身的准备和抵抗绝对是占到了大头，然后才是天气这个偶然因素，以及蒙古自己在后勤和战略上的失误。这绝对不是简单的天意2个字就能解释的。所以，咱们来总结一下，这个故事更完整的版本应该是这样的：日本的存活是靠着坚韧不拔的抵抗，加上非常智慧的防御策略，同时敌人自己也犯了错，最后再加上2次来的非常及时的风暴。你看，是人的努力和天的时运共同造就了这段历史。所以，我们最后的结论是什么呢？就是神风它确实是真实存在的，那场台风也确实是毁灭性的，但它不是一个凭空出现拯救无助者的奇迹，它更像是在一场拳击赛里，一方已经被打得摇摇欲坠了，然后这阵风送上了最后决定胜负的一记重拳。这也给我们留下了一个特别值得思考的问题：在历史的长河中，人类的智慧、勇气和谋略究竟起了多大的作用？而那些我们完全无法控制的偶然因素，比如说天气，又在多大程度上塑造了我们今天生活的这个世界呢？这个问题啊，可能没有标准答案，但确实值得我们好好想一想。